腓立比書1章，基督耶穌的僕人保羅和提摩太寫信給凡住腓立比，在基督耶穌裏的眾聖徒和諸位監督、諸位執事，願因為平安從神我們的父並主耶穌基督歸於你們。我每逢想念你們，就感謝我的神，因為從頭一天直到如今，你們是同心合意地興和福音。我深信那在你們心裏動了善工的，必成全這工，直到耶穌基督的日子。我為你們眾人有這樣的意念，原是應當的，因你們常在我心裏，無論我是在捆鎖之中，是辨明證實福音的時候，你們都與我一同得恩。我體會基督耶穌的心腸，切切地想念你們眾人，這是神可以給我作見證的。我所禱告的，就是要你們多的愛心，在知識和各樣見識上多而又多，使你們能分別是非，作誠實無過的人，直到基督的日子，並靠着基督耶穌結滿了仁義的果子，叫榮耀稱讚歸於神。弟兄們，我願意你們知道，我所遭遇的事，更是叫福音興和，以致我受的捆鎖，在舍營全軍和其餘的人中，已經顯明是為基督的緣故，並且那在主裏的弟兄，多半因我的捆鎖，就篤信不疑，越發放膽傳神的道，無所畏懼。有的傳基督是出於嫉妒紛爭，也有的是出於好意，這一等是出於愛心，知道我是為辨明福音設立的。那一等傳基督是出於結黨，並不誠實，意思是要加增我捆鎖的苦楚，這又何妨呢？或是假意，或是真心，無論怎樣，基督究竟被傳開了。為此我就歡喜，並且還要歡喜，因為我知道這是藉着你們的心，藉着你們的禱告和基督耶穌之靈的幫助，終必叫我得救。照我所切慕、所盼望的，沒有一事叫我羞愧。凡事只要凡事放膽，無論是生是死，總叫基督在我身上照常顯大。因我活着就是基督，我死了就有益處。但我在肉身活着，若成就我功夫的果子，我就不知道該挑選什麼。我正在兩難之間，情願離世與基督同在，因為這是好得無比。然而我在肉身活着，為你們更是緊要。我既然這樣深信，就知道仍要住在世間，且與你們眾人同住，使你們在所信的道上又長進又喜樂，叫你們在基督耶穌裏的歡樂，因我再到你們那裏去，就越發加增。只要你們行事為人與基督的福音相稱，叫我或來見你們，或不在你們那裏，可以聽見你們的景況，知道你們同有一個心志，站立得穩，為所信的福音齊心努力，凡事不怕敵人的驚嚇，這是證明他們的沉淪。你們得救都是出於神，因為你們蒙恩，不但得以信服基督，並要為他受苦。你們的爭戰就與你們在我身上從前所看見、現在所聽見的一樣。